不过这个面板业呢是持续刮寒风的，最新数据统计了2022年全球电视出货量已经降到了 2.02 亿台，是十年来最低的，而且到明年会更惨哦，出货量将跌破2亿台。专家就分析了电视买气这么低的原因，竟然是因为疫情趋缓。复刻版蒙娜丽莎挂在墙上就跟真机没有两样，面板技术大升级，人气却是跌到谷底。统计今年全年整体电视出货量约 2.02 亿台，年减 3.9%， 创下了十年最惨。疫情的逐渐和缓，那对电视也造成冲击。那为什么？因为主要就是消费者开始出去观光啊、旅游啊，所以反而会减少电视这一块的一个换机需求，那因为造成的这个预算的一个瓜分。无奈的是，展望2023年，全球依旧面临高通膨压力，预期电视出货还要再衰退 1.4%， 降至 1.99 亿台。面板厂友达倒是老神在在，看好终端库存逐渐去化，明年还能小小涨价。这个需求还不是很热哈，但是呢，有一个好现象，就是终端的库存逐渐在降低。目前看到应该这个补库存的需求快的话，应该会发生在明年第二季。面对多空讯息混乱，南韩方面则是大动作调整战略。显示器大厂 LG Display 位于坡州的 P7 厂预计明年一月退场，停止生产电视 LCD， 改为生产 OLED 面板。至于位在中国的广州厂，维持生产电视 LCD， 但产能会比以往大减40%。主要就是说，因为在 LCD 这一块的话，这个竞争大，然后毛利又低。三星跟 LGD 哈，他们其实都逐渐退出 LCD， 改往这个 OLED， 或者是往这个未来的 Micro LED 这一块发展。看来面板寒冬未过，大厂作风先转保守。东森财经新闻在台北采访报道。看盘不中断，赶快来按赞。东森财经24小时股市直播来喽，快点扫 QR Code 加入。我们来陪着你们看盘，最及时的盘中资讯，最权威的投资分析，满满一整天盘后交战，都在东森财经24小时股市直播。